柯志恩来讲哦，确实是两难的，很矛盾啊，哈，因为第一个就是说，他这个一开始不是讲说这个不要盖爱情摩天轮嘛，然后我就怎样，就马上就是反映出来，就伤了韩粉的心嘛。那不可否认，就是你韩国瑜在当时哈，在高雄卷起了千堆雪，那还是有一堆很死忠的韩粉。所以他现在呢，如果你看你要切割，大家知道说，就是说一般的民众哈，就尤其是蓝营的支持者，对韩国瑜有两种情绪，就是要么支持的很铁。好，很热情，那要么反对他的就很反对，很所以两就是极很两极，所以这对柯志恩来讲是两难。你如果说一下子切割的话，那韩粉马上就跳起来嘛，哈，好，那你就像他刚刚讲的这个，那再来就是说，事实上确实，你去问这个高雄的民众了，尤其有一些这个蓝营的支持者，对韩国瑜落跑这件事情还是失望的，哈。那他失望的状况之下，对他来讲是不谅解，这些情绪有没有延续到后面？有嘛？因为大家来看李梅珍后面的这个高雄市长补选，李梅珍选的那么凄惨。哩哩啦啦，当然就是说实力相差之外，还是有一些人对国民党，就是对韩国瑜落跑这件事情是不谅解的哈。那所以呢，等于说柯志恩现在要来选这件事情，他到底要切割呢，还是说要跟韩国瑜保持这种什么样子的距离？有点黏又不太黏。我觉得这确实是对国民党或是对柯志恩来讲是一个很大的考验。所以你看了哈，我觉得他这个就是他的做法有点矛盾。就一方面呢，在政策上面哈，他就是想要跟就是不要延续韩国瑜的政策，没有爱情摩天轮了，已经先讲了对，但是人马上面呢，哈，他似乎又跟那个韩国瑜的人马靠得很近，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他在一开始的这个拿捏的分寸上面就展现出他的一个矛盾哈。但是我必须讲说，他这个矛盾哈，还是会一直黏到他最后啦。他就是一直黏到最后。那你问我说，他会不会最后去找韩国瑜站台？我认为是不会啦，因为韩国瑜的杀伤力还是太大了，因为他如果韩国瑜一来的话，大家还是难免会想到你背弃高雄嘛，你落跑嘛，甚至你最后被罢免这件事情嘛，还有韩国瑜一些荒腔走板，包括当时韩国瑜去帮他那个选板桥站台啊，讲他美白消退，虽然他有自我解嘲啦，哈，就自己去主动提这件事情，但是我认为就是说他心里隐隐约约还是会觉得说，哎，本来我板桥这局搞不好也掉嘞，说不定会赢哦。对，但是就是你那边给我乱拉，就给我讲了两次美白消退，害所有人讲到柯志恩，大家只想到他的美白消退，什么政见啊，什么女权。都忘了啦，所以我觉得说韩国瑜对他的杀伤力是比较大的啦，哈。